5招口咽运动，帮助改善打鼾。将舌尖靠在上排牙齿的后面，舌头慢慢地向口腔后侧滑动，感到有瘙痒感是正常的哦。舌头感觉无法再往后了，就先放松舌头，再回到上排牙齿的后面。这个动作请重复5到10次。大家都学会了吗？虽然口咽运动有一定的帮助，但并不是所有打呼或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都能靠口咽运动改善哦。建议有打呼还是去找睡眠医生，或是先到科林睡得美网站确认看看自己是不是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哟。